丐帮的帮主。2块钱买包子吃。哎呦，哎呦，没力气了。哎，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你给我吃啊？给你吃。谢谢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能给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2块钱有没有？没有2块钱。我1块钱没有。兄弟们，把衣服穿上啊！看到很多粉丝留言跟我说，阿姨啊，你办的真好啊，很辛苦，你能不能带点好货啊？兄弟姐妹们，我其实啊，我把自己好吃的好用的啊，我也推荐给大家，但是很多兄弟姐妹们就不知道怎么去下单。兄弟姐妹们，我教大家一下啊，平常刷阿姨的视频的时候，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，这里有一个商品橱窗。然后点开商品橱窗，这里啊，什么榨菜呀、洗发水、沐浴露啊，好吃好用的都在这里面啊，你点进去下单就可以了啊！谢谢大家支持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了啊！粽子还有这个粽吃啊！刚才你给了我2个啊，你吃了吧？哎，吃饱了。吃饱。哎，你这个粽子蛮好吃的。卖多少钱一个啊？1块钱一个，便宜得很。1块钱一个。大姐，我那里还有一些我的弟兄们在那边等呢，我是丐帮的帮主。还有副帮主啊，那个我的小弟啊，他们在那边。拿个袋子，我全部要了。也不要了。全部要了。转起来。多少个了，大姐？60个的，61个。61块钱，是不是？60个算了，还送1个给我。哎呦，这大姐好。大姐，这个里面是什么东西做的？肉啊。肉。豆子、糯米。就1块钱卖这么便宜啊？我们这里便宜。能赚多少钱？赚不了多少钱，没事干呗。5毛钱能赚吗？赚不了。3毛可以啊。2、3毛。2、3毛钱。那这里10多块钱，赚10多块钱。几点钟来开始卖的？6点来了。6点钟卖的。45、60，61，是吧？要，刚才有2个吗？哎呀，算了，那出来就算了，不要了。哎，不能让你亏本嘛，是不是？你说赚2毛钱一个，是不是？来4块钱。拿那么多啊？刚才那里那个嘛，2个嘛。也3块啊。哎呦，这个大姐算得好清楚啊。哎，大姐家里几个人吃饭啊？很多。很多个。有孙子了。有孙子，哇，很早结婚了，我看你40来岁吧，才。50多岁了，还40来岁。50来岁了。今日是缘分，送个红包给你。拿着。谢谢了，谢谢了。好，不客气。哎。在我难的时候，你帮助了我然后我也感谢一下你，是我的心意，好吧？送你这个抽纸回去用啊，在这个下面抽的。谢谢了。送这个榨菜给你。这个你染头发吗？这个是染黑色的啊，拿回去直接往头上一抹就可以了。那个染发剂。谢谢你了，谢谢你。行，我先放这里放一会儿，等一下过来拿，好吧？可以。好，走吧。好，再见。哎。再见喽，大爷。好了，哎呀，我没时间帮你忙了，哎呀，我东西，哎，走快。阿姨，能帮我个小忙，借我2块钱坐公交车吗？我是外地过来的，要去那个从化那边。2块钱。2块钱坐车啊？对。坐去哪里啊？2块钱呢？够吗？2块钱能坐车吗？可以了，够了。我等一下再向其他人借几块钱。谢谢你啊，阿姨。不用。阿姨，我要去从化那边，您可以借几块钱给我吗？没有。2块钱也可以。我没有。没有啊。我有钱，70多岁了。阿姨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吗？没有啊。块钱都有。阿姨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坐车吗？没有啊，老太婆的来。阿姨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吗？借我几块钱。结交有缘人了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，阿姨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。那借你2块钱啊，过来还给你了。好。你不是说搭车回去的话吗？没有，
跟你开个玩笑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的。就是看我困难的时候，谁愿意帮助我？ 2块钱。对，所以跟阿姨还是有一个缘分。哇，谢谢你了，公阿姨。这个菜是这么多菜啊？是啊。哦，翻过来的。我是自己种的。自己种这么多菜？都没什么事做上了，年纪大了。哦。种菜。这样子的。是啊，去打工人家又没人收。这个菜多少钱一斤呢？这个3块钱，奶菜斤6块钱。嗯，3块钱。装不装起来？这个3块，那个4块是吧？这个嘞？这个2块5给2块钱。好，全部装起来。3块来的。3块5，35啊，28了，这里。啊，35。啊，这里算你30，那里65。65。啊，再加这里。这里6块5。71。我是不会算。是吧？6块5，71块5嘛，对不对？行了，行了。来，哎呀，懒得那个，我让你早点回去。21、60、7、86块钱，86、106啊，106称啊，算10块啊，115吧。来，阿姨。我找你多少啊？阿姨，不找了，几块钱不找了。不找我，多少就多少啦。算了，不用找了啊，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。你也帮了我，我也帮一下你，让你早点回去，今天收摊，好不好？来，再送个红包，大吉大利。我说吉祥。不行，我们再给你收钱没事的。来，收着啊，不用啊，平安吉祥啊，好不好？那再送一瓶这个身体乳，那这个没有冻的，阿姨送给你。你用给我啊？对，送给你啊，早点回去啊。哎呦，你帮我买了那么多菜，收了钱就是。阿姨，我是出来卖这个榨菜的，榨菜拿回去吃啊。哎呀，那么多东西啊，那个。没事啊，这菜，这个菜我放这里放2分钟，等一下我过来拿啊。前面还有一点菜没拿完。好，再见啊。哎呀，不行啊，那没事，没关系的啊。哎呀，那谢谢你了，公啊，那么多东西啊，我卖菜给你，你帮了我，还有那么多东西啊。人间烟火风情万种，简单是真，平淡是福。天远山岗，处处是家，随遇而安，情意浓浓。人间烟火，快乐如风，家常便饭，让人心动。城市乡村，行色匆匆，老友新朋今有喜相逢。人间烟火，风情万种，简单是真，平淡是福。天远山岗，处处是家，随遇而安，情意浓浓。人间烟火，快乐如风，家常便饭，让人心动。城市乡村，行色匆匆，老友新朋今有喜相逢。给2块买包子吃。这个还行。给2块买包子吃吗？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还行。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还行。哎呀，这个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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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帮我扶一下我。我3天没吃饭了啊，肚子饿了。真的？肚子饿了。肚子饿了。啊。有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谢谢你啊。哎呀，哎呀，你给我2块钱。给5块给你吧。给5块啊？谢谢。哎呦，老板发大财。哎呀，哪里有米粉？哪里有米粉？拿下面了吧？哪里？拿下面了吧？
我不知道你们这里叫什么地方？我们这个叫食堂。叫食堂。我第一次来。晓得。能不能买个米粉给我吃？我要买货啊。你要买货？这个姜啊。哎呦，要是有人给我买一双鞋就好了。哎呦。我没时间，我要买货啊。买货？那你能不能再借10几块钱给我买双鞋啊？借钱给我买双鞋，到时候我把瓶子卖了，我还给你。借钱给你可以啊。可以啊。那这个真的这么好啊？可以啊。可以，那我买双鞋穿，好不好？20块钱的。拿20。这么好？可以。可以。可以吧？那鞋多少钱？那不是12、3块钱啊？12、3块。好。还借20块钱给你。那到时候怎么还给你？我遇到你到你。遇得到我？我明天我去其他地方了，我跟他。我没怕你。不怕。不要你还了。不要我还了。哎呀，这大叔才是，你是借给我就压根没有打算让我还是吧？好，那我走了。你走啊。再见啊。好人一生平安。结交有缘人我也4年了，买了润肺险，你容染你取关阿姨就可以了啊。今天好开心，我要换新鞋子了。你看，我今天要了最多的25块钱。老板，过来，董事长，站这里来。今天你看到你舅舅要了25块钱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看到了。这个大爷大不大方？大方。我买了肉，送肉给他，好不好？好。拿一块，还没卖完。没卖完啊！哎呀，这就卖完了嘞。等一下子卖完了。哎呀，那个鞋没有合适的。这个是我老板。老板说带我去船州干活。没事。老板说带我去船州干活。可以不？老板好啊。他问你这个姜几块钱一斤？4块啊。4块，老板说全部要了。全部要了哈。今天赚了几百块。好了，这几块钱就不找了哈，不找了。不找了嘞。不找了，谢谢你，不找了啊。他说你谢谢你帮助了我。没事啊。今天赚了多少钱了？那个我没晓得的。他说你怎么这么好，愿意给这么多钱给我？你那个都借给你要什么借？不要钱啊？那不是啊。哎呀，但是人好。老板说把这块肉送给你了，老板。那我不得啦。不要，没关系了。那我不要啦。要的，我买来都是送给你们的，来送给老人家的啊。不好意思啦。没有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啊。要的。那个不好意思啊。拿着。好意思。给个单子。你看这么辛苦，你看。他带我去吃饭。你看。这个才是农民百姓哦，这里还有一个手指。你那个手指怎么了？你看，做工搞上了。工作嘛，做工搞上了。来带着，拿装起来，装起来，装起来给他。要的。那个不好意思，给你的不好意思啊。我们有买了有，老板等一下带我，他开饭店的。不好意思啊。那。老板说还给个红包给你，感谢你今天帮助了我。再给个红包给你啊，谢谢你啊，帮助他啊。好，来，那要的。可以的，好人有好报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是有一颗善良的心。谢谢你们了。不谢，谢谢老板才对。再给你洗头水两瓶啊。送2瓶洗发水啊。这个洗发水好用的，回去给小孩用都可以的，自己用钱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早点回去了。OK， 早点回去啊。好意思，没事的啊。谢谢你，身体健康，长年百岁啊。再见啊。你们好啊。好，再见。不看，你也不给他看。花船照孤声声唱，戏曲断人肠。谁家墙头有美此番？见一场烟红，你曾盛开过。可惜人在心窝，从此孤独过。江南花一条。我们有钱的老没有钱。哎呦，他说能帮个忙吗？帮什么忙？
我要去外省湖南那边，借我几块钱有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阿姨能帮个忙吗？去外省那边借我几块钱有没有？一点点都没卖到，怎么有钱呢？老没有钱。哎呦，大叔能借我几块钱吗？我去外省。我没有钱呐。没有钱啊。有多少？阿姨，啊？能借我几块钱吗？有多少？要多少你要几多？5块钱就可以了。5块钱来，送给你5块钱的。啊？5块钱就送给你啊。刚好有5块钱。刚好有5块钱。对呀。你怎么这么好嘞？啊，你外地的嘛，外地没钱的，5块就5块了，送给你了。5块就5块送给我。好啊。那谢谢你了。不用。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够了。都到这个了。对，我去找老乡，再向我老乡要钱。哦，5块不够吧？啊？5块够不够？够了，谢谢你啊。不用。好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，好的，走了。阿姨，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，阿姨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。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？那些人家呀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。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运费险，你容忍你取关阿姨就可以了啊。现在的菜不是很少了吗？哪个？现在我看很多人都没有菜卖了，你还有这么多菜啊？我种菜的。你种菜的？自己种的？自己种的。这个多少钱一斤？3块钱啊，不是好贵啊。3块钱。现在肥料贵啊。现在肥料贵啊？那个肥料啊。阿姨你怎么这么好？你认识我吗？不认识是不是？不认识，那你还借5块钱给我？借有没有？我给你啊。给我，不用了，刚才我遇到我朋友了，你这个我叫他过来了。没事，还给你，有借有还嘛，是不是？再借不难，下次如果有需要帮助，还是过来找你借钱。不用，真的不用了。外省回家嘅。对呀，要回家了。来，拿秤来。拿秤。拿秤啊？啊，全部帮你要了。3点钟就起床啊。3点钟就起床啊？哦，就起床。那也不容易。是啊，不容易的。哦，种了多少地啊？1亩地啊。用这个装了称了再说，先称了它，算7斤。哎，多少钱？21.5。啊，21.5块是吧？我算一下啊。3块，干爹要不要？也是你的。是我的。你的都要了。3块钱一斤。3块1斤，多少钱？29是不是？好，加29。92块钱，92，来92。8块钱不找了，不找了，不用你找了。你刚才也好，是不是？不认得我也给我那么多。老人家，来，老人家，再送你一个红包。哦，那么好不好？谢谢啊。啊，不客气。谢谢了。这个用东西装起来吧。有没有东西？有啊有啊。啊，是回去煲汤吗？煲汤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送些榨菜回去吃。榨菜，福田榨菜，我在那个视频上面，在市场卖1块钱一包，放在视频链接。这种很好吃的。很好吃的啊。我知道。卖1块钱一包的，放在下方链接，拍20包送30包，到手50包，相当于4毛钱一包啊。这个福田榨菜，好的，非常好啊，送给阿姨了。谢谢啦。不谢，这样子吧，阿姨，那小孩养菜我放这里先，然后我等一下我开车过来，好，要这些。才能找你前行。可能夕阳成就像有人誓言风帆，可能要去到达 A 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明天在梦时辰。
可能瑰丽有一双为你迷茫天灯，可能在乎冷草原那样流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脚步才能坚定，可能我当山道上有人虔诚攀登，可能周庄小巷里忽然忘掉年华。买一碗粥都买不到啊！他说：“我是外地人，能帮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”那个大姨过来，我几十岁。哦，没有啊。好，阿姨啊，能帮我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我是外地的，来这里找朋友没找到。借你2块钱。啊，有没有？你有2块钱再卖。想去坐公交车。这个阿姨人蛮好的。2块钱我都没有。看有没有咯？那个公交车可以北卖算的。啊。哦。2块钱发。好。那我拿走了，谢谢你了。找了。好。我要8块钱，我问一下那个阿姨有没有。3块钱一斤买给你。阿姨能借我几？没有啊。哦。阿姨能帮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没有啊。哦。阿姨啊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坐车吗？2块钱。我都没有钱的。没有钱啊。哎，我没钱的。哦。打扰了啊，阿婆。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姨，你不要钱，你容忍你取关阿姨就可以了啊。我叫我老板娘来了，阿婆，刚才借你2块钱还给你的。不是完了。要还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拿，是不是？你说没有钱？我现在老板娘过来了，有钱了。啊，拿个袋子，算5斤好吧？是5斤啊，算2块钱这里。啊，弄2块钱多，好吧？我没有称的。啊，不要称了，这里算2块钱，好吧？这里10块钱行不行？行。行了，这阿婆太好说话了。啊，来，你看，一下子全部帮你要了。啊，阿婆，你多大年纪了？多大年纪？啊85了。 85了。啊，你这个卖这么便宜，怎么刚才还借2块钱给我？哎呀，我这么便宜，我借2块钱的呢。啊，2块钱买不到什么东西的，买一碗粥都买不到啊。这样子啊，来，不找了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开不开心？生日快，我找翻8块给你。不找，不用找了。不找。对呀，你便宜卖给我了，是不是？那个多少钱不？10块钱啊，我再给10块钱给你。来，再给10块给你。我太阳晒干。自己晒的。自己晒的。这个柠檬好，来再送个红包给你。给你弄个红包给我。啊。哇，那么好。啊，开不开心？这开心了这。早点回去，阿婆啊。下楼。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阿婆心态很好，真的是。啊，再见，阿婆。啊，不是。不让我魂魄随风飘飞，我的爱浓浓将你包围，来世相依偎。走开啦我！阿姨，我冇钱借俾你啊！没有啊。没有。帮个忙嘛，借我3块钱。没有啊。下次我过来还给你嘛。冇啊，冇3蚊雞啊。没有啊。能帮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不行啊，我没有啊。阿姨能帮个忙吗？没有啊。都没有啊。阿姨能帮个忙借我2块3块吗？我不要加成，我唔使。阿姨能帮个忙吗？借我2块3块有没有？没有。都没有啊。2蚊啊，夠多冇？能帮忙吗？阿姨，啊？幫忙幹嘛？
借我2、3块钱，我搭个车。借2、3块钱，你咁大個男人借錢，個心理人。哎呀，人都有困難的時候嘛。走開啦我。阿姨，您可以幫個忙，借我2、3塊錢嗎2塊錢就有。有啊。哦，那謝謝你啊。哦，你在這裡賣這個雞蛋。對。哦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等一下啦。哦，可以。哦，这老板在买这个鸡蛋是吧？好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啊，阿姨还在这里啊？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姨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，取关阿姨就可以了啊。是啊。哎呀，我碰到我老乡了，这3块钱不用了，还给你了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鸡蛋是你的，多少钱一斤？还是多少钱一个10块钱一斤。10块钱一斤呢？哎呀，反正我那里也需要，你今天全部卖给我。啊，早点回去，我全部帮你要了的。啊。11斤呢？11斤。这110块钱。是不是？哎，我给钱啊。谢谢你啊。哎，不是，反正这个我需要嘛。刚才你也在我有难处的时候帮了我，来，阿姨，是吧？110块钱，那可以回去了。阿姨，你人也这么好，我这里再送个红包给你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，健康长寿啊。哇，今天有鸡蛋吃了，这么多鸡蛋啊！这个阿姨人真的很好。在我有难处的时候，一下又帮助了我，3块钱他说无所谓，哎呀，不然没这3块钱我还真的不行啊！哎，这个也是我的吧？啊，我忘记了。阿姨，握个手好不好？啊，今天开心吗？开心，开心啊！走了，啊，再见，哎。可能柜里有一盏为你迷茫点灯，可能在湖南草原一样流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，脚步才能坚定。可能武当山道上有人虔诚攀登，可能周庄小巷里忽然忘掉年轮。卖掉了给经理。这个菜能不能赊2块钱给我？到时候把田子卖了给你。不要，走了。阿姨，这个菜能不能赊2块钱给我？到时候这个菜能赊2块钱给我，到时候把田子卖了给钱给你，好不好？这个龙眼给我吃啊，谢谢你啊，谢谢阿姨，好，谢谢你，好像这样我差2块钱买盐啊，差点菜，差2块钱买盐，可不可以给2块钱？给2块钱给你啊，对，啊，给我，谢谢你啊。买盐，我要2块钱买盐，就是对了，您这个怎么卖？5块钱，啊，这个给我，这个给我，哦，可以，这2块钱嘛，这2块钱可以吗？2块钱，到时候把田子卖了给你，还有，这2块钱可以吗？2块钱，啊。2块钱有吗？这2块钱，阿姨，这2块钱可以吗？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哎呀，可以尝一个吗？可以，好吃好吃。哎呀，今天出来比较急，忘记带钱了，明天给钱给你，可不可以？那你帮我称2斤啊，明天过来给钱给你啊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那你认不认识我？
不认识我，让你税给我。我不认识你啊，没钱的怎么给你啊？来来这里，你在哪里住？啊？你在哪里住？我在村里面，在村里面。去过啊？对呀、在村里面。你。这不回来了，去呀？我在听我的听呀，北上呢？没有啊，没带，今天手机都没带。自己种的无所谓。阿姨，你也赊点菜给我，行不？不给啊？这样子啊？没钱的。嗯，阿姨你好，真的好善良，好善良。反正这里种的，这样吧，等一下，我拿过来给你，我拿过来给你。你这么好心，我怎么能让你失望呢？我不是找个老乡拿过来给你。啊，等一下啊，好，拿过来给你。阿姨，哎呀，钱拿过来了，10块钱，10块钱是吧？哎呀，谢谢。你这样吧，这个你干脆我全要了，你卖给我。哎呀，阿姨人真的是太善良了。我说拿钱过来给你，那我万一我不来了呢？不来那就亏了10块钱啊！真的是太好了，太好了。5块钱就算了吧，不找了。不用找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这么善良，那5块钱我们年轻人不用你找了，真的，给你买水喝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没关系，5块钱你收着。还有个是，我刚才在那个对面那个拔火罐那里看到有一个那个刘娜，是不是有个刘娜汉在这里向你们讨钱啊？今天是不是有个刘娜汉向你讨钱啊？他们我2块钱买1块钱，就说我看到了，看你这么好，在哪里看到？我站在那边吗？在那边看到，看你真的好善良啊！对，你2块钱，阿姨啊，我有一个才艺，就是说我会一些才艺啊，我变个魔术给你看一下。对呀，我会变一个魔术，不会吓到你的，你放心。啊。刚才那个人像不像我？是不是这样子来的？他是不是这样子？是呀。第一次我过来向你要了2块钱，是不是？第二次我说没带钱，我说跟你赊2斤，你又给了我。刚才那个是你呀？对，刚才那个人就是我。有这个善心，我也报答一下您。就是说，在我困难的时候，您帮助了我啊，所以这个是必须要的。来，你拿着，这是我一点心意，能深深的感到你是发自内心的善良，知不知道？是您的好心帮助了我一个有需要的人啊。对。不好意思呀。祝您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啊！我先走了，拿着啊，是我一点心意啊，阿姨。只因我曾许下承诺。